不要断，不要断，不要断！哦吼，水管里面的水也很小，让我来帮忙看一下。本着乐于助人的这个做人嘛，然后呢，我也帮忙拆开看一下。这个时候一定要保证保佑啊，不要断，不要断啊，千万不要断！哦吼，其实呢，这种情况是最恼火的，它断在里面，而且的话，这个材质也不一样，它这种的话直接融在里面。哎，你看里面堵了东西，难怪水会小啊。这种材质一看呢，这就不好取啊，它融在里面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用这个断丝取出器啊来试一下。按道理说的话，这种应该也不行，因为它这种材质不一样啊，你扎在里面根本没反应。所以说这个时候还得是用老方法，靠谱一点啊。就这样锯啊，多锯这几个口，然后呢，这就可以了啊。多锯这几个口，像这种你用